Would you like something to drink? 不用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听不懂英语，也不会说。我儿子啊，娶了个美国媳妇，但我都听不懂他在跟我说什么。哎，我想我不会再去美国看我儿子了。别丧气，凡事起头难，但只要愿意开始，就是迈向成功的第一步。英文这么难，我想我不可能学得会的。把学习当作生活的一部分吧，不要有压力，放轻松去学，久了自然就会了。Excuse me, would you like something to drink? We would like apple juice, please.